小丁给你一轮复答，好不好？不，你们可以审判这个东西有歧义，因为我已经想好了第二轮答案。哎，那来补充一下，好不好？当狗，因为我的嗅觉很灵敏，所以我觉得我的特异功能是我的嗅觉很灵敏，所以我在想说我可以做警犬，当牛做马。对，做警犬，真的，大家啊，你们对这个嗅觉千万不要觉得小瑞夸张了，你们看了剧之后就会发现比警犬还牛，真的，这段是褒义词啊，真的特别牛。哇，小丁这个造型很别致哎。是的，然后我今天因为我刚好在横店嘛，然后我就感谢横店影视城，我就立刻租了那个我也一块去到那边查案的那辆车。所以就可以在刚对车上直播。哦，全套直播，哇，这个有点隆重。来，而且给这个那一辆剧里面我们用的车。剧里面用的车。OK， 那各位网友们，现在我们人齐了，让我们来隆重的重新开一个场，欢迎所有进入到直播间的朋友们，今天在爱奇艺和我们一起来连线，共同来了解咱们《南部档案》这部剧的剧里剧外的精彩。然后我们再次欢迎一下各位主创的到来，欢迎各位，我是爱奇艺的主持人小瑞。然后我们此时此刻呢，因为可能也有很多网友重新进入到我们的直播间里，然后三叔那边的网如果好的话，我们不妨跟大家重新打个招呼好吗？三叔，您那边现在有声吗？有声了，现在。好，那我们从三叔开始给大家打个招呼吧。没声了。欢迎南派三叔。欢迎。好。OK。然后我们三位主演也是跟大家呢，除了打招呼之外，要不要浅浅的把自己的角色做一点点小小的介绍，好不好？好呀。浅浅的介绍。对，就比如这个角色大概性格，然后可能会有一个什么样的词语比较配适于他，好不好？来，星辰。我是星辰，然后在戏里饰演张海岩，他其实本来叫那个张海楼，但他那个。相当于他在那个海外的这个发音有点像那个张海岩，所以我就给他，就是也可以叫我那个海岩。然后这个角色本身我觉得有点抓马，这个角色，对，就比较跳脱，然后就平时不太按规矩办事儿，然后可能前面的时候会比较莽撞，经常会闯祸。我就是一个比较前期是比较调皮捣蛋、比较容易嗨的这么一上头的一个角色，然后后期也会有一些变化，对。OK， 前期比较容易闯祸，那有这个反转性的就是咱们的虾仔的这个角色了。我们来请小丁和大家好好的介绍一下张海虾，欢迎。海岩，好久不见，师傅好久不见，南部档案的造物主你好。然后呢，我是丁禹兮，然后今天是南部档案馆的探员张海虾，然后欢迎大家和所有的屏幕前的你们和我们一起去南洋历险，一起去见证，来南部档案和我们张家人一块儿去冒险。一起去冒险。今天我看到小丁后面这些虾应该也都是特别准备的吧？这是小龙虾。是，然后这是我的好朋友们借的，然后因为早上的时候我看到有一排这样的小龙虾，然后后来我想到今天晚上直播，我说谢谢他们给我提供了一个非常棒的灵感，我就赶紧问那边借来的。也感谢我们的场外支援。然后这个妆造也是为了今天有特意的去打扮一下吧？因为我今天里面是那个古装头套，所以我还是不想让第一次见到我们所有人的屏幕前的大家会有一些割裂的感觉，所以我今天就选择了这样子一个感觉，还是希望能还原一下雨夜的时候的海虾给大家看。我觉得很还原，很还原。OK， 那接下来师傅，我们请佩瑶来和大家打招呼，也介绍一下张海琪这个角色。好的，大家好，我是江佩瑶，然后在南部档案馆中饰演的是张海琪，他是南部档案馆的馆长，然后也是2位我的帅徒弟的师傅，然后他是一个已经活了有100多岁的这么一位女士。优雅的女士，就是对知道比较多的事情，然后知道比较多的秘密，然后也就是给大家分派任务吧。明白。
然后各位呢，也可以在弹幕区啊，随时跟我们互动，分享一些你们想要了解的内容。然后咱们今天的直播呢，从一个小小的游戏开始热身。这个游戏呢，来源是这样的，因为我们的小编听说了，咱们的档案馆保密级别特别高，所以呢，有一些关于档案馆的问题想跟各位来分享一下。大家要做保密探员，所以不能回答真实答案。要答一个跟它毫不相关的反向答案，其实就是答非所问啊，说白了就是答非所问。然后我们每一轮呢，咱们都就是我现在屏幕这边看到的是星辰、小丁、佩瑶、三叔，咱们就按这个顺序咱们来过，好不好？好，每一个人可以轮着来回答一下。OK， 要答非所问哦。第一个问题想请问四位，在档案馆本职工作是什么？吃喝玩乐。哦，哎，这个算是过关。那小丁，你在档案馆的本职工作是什么呢？当福尔摩斯。福尔摩斯，当福尔摩斯这个答案，我们先暂且给它放一放啊，因为感觉好像有一点点是正确答案。一会儿大家来投票，好吧？佩瑶，你在档案馆的本职工作是什么？这个，档案保管员。档案保管员。OK， 好，三叔，您在这个档案馆里面的工作是什么呢？我在档案馆里没工作啊。没工作。没工作啊。但如果能找一个工作的话，三叔想做什么？对，如果找工作的话，我觉得应该是厨子吧，做饭的。哦，那一定很好吃，因为就如同你的剧本写的一样美味。对，这个很好哎，他们在南阳吃不到中餐的时候，让三叔给大家做一做。OK， 那各位现在来投票，我们觉得小丁刚刚那个算过关吗？因为小丁说在档案馆里面做福尔摩斯，因为我是看了剧了啊，就是跟大家说不好意思，我提前看了，所以我仿佛知道一些。那么这个答案，大家如果觉得小丁做福尔摩斯是，小丁给你一轮自白好不好？不，你们可以审判这个东西有歧义，因为我已经想好了第二轮答案。哎，那来补充一下好不好？当狗，因为我的嗅觉很灵敏，所以我觉得我的特异功能是我的嗅觉很灵敏，所以我在想说我可以做警犬，当牛做马，对，做警犬，做警犬，真的。大家啊，你们对这个嗅觉千万不要觉得小瑞夸张了，你们看了剧之后就会发现比警犬还牛，真的，这段是褒义词啊，真的特别牛。所以那这一轮我算那我算啥？我算我 UFO。UFO 也为什么？啊，我是里边的 UFO 嘛，就是那个不明飞行物。因为他老飘在天上。对对，薇娅没少掉吧？这一部剧没少掉，对。OK， 那第一个题我就算全员通关喽，各位请听第二题。谢谢。请你们找到一个档案馆成员的共同特点，就是它既要是大家的特点，但又要跟剧里的不搭嘎。就是如果你说哎我们都很会办案，那这个答案就不 OK， 因为我们要答非所问，好吧？我做一个示范好不好？以此时此刻的我看到了大家啊，我们档案馆成员的共同特点就是都是长发。这个就刚好反了，因为各位今天都是短发，小丁包起来我们就先当短发处理啊。没关系，因为你叫小瑞，所以呢你也是我们张家的一员，因为我们张家有瑞字辈的，张瑞普啊张瑞什么也有瑞字辈的，所以你也是我们的一员，所以我愿意为我们的张家人所支持他。对，你说是短发就是短发。哇哦，你看看小丁好棒，直接给我一个身份牌啊！会说你就多说点。对，好，真的太牛了。那各位现在做好准备了吗？做好了。OK， 这一轮小丁你来好不好？你第一个，因为我觉得你刚刚说的简直是神来之笔，然后我们给三叔一点思考时间，因为他还在沉思，好吧？这一轮来，小丁你的答案是？我的答案是我们都有一个共同的英文名。哦，那这个回答正确，因为你们四位的英文名肯定是不一样的。不，我要给大家介绍一下，在我这边这位，他叫 John Hello。John 他的英文名字是，在这边的这位叫 John 海霞，我的英文名叫 John， 在这边的这位叫 John 海奇，我们的英文名都叫 John。OK， 这个答案也是没想到。
对，那在档案馆喊一声 John， 会不会有100个人回头看我呀？没有，你把我们档案馆人想的太多了。你也是我们张家人啊。我也是，对我也要上南号，朋友们，南号的票给我留一张。OK， 那佩瑶有想法了吗？我们档案馆的人都不会游泳。哦，这个很棒。大家啊，我跟你们讲，你们往大概第4集左右，大家到时候上线之后期待一下，你会觉得这位师傅原来教训徒弟的时候是用这样的方式呀。他们家族的惩罚含水量很高啊，我只能这样说。特别水。因为是海字辈的嘛。对，含水量很高。好，三叔有想法吗？我觉得档案馆的人都很丑。谢谢三叔。哇连我这个John也被夸到了，感谢三叔。好，金城，你的想法是？我就说，哎呦，你们都说的好具体啊！我天，我本来想说这个，现在看起来我说这个好逊毙了！我天，我想说大家我们办起案来都是有鼻子有眼的。是，但的确是，你没有说错。对，大家出去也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对，这个是共同点吧？是，出门在外，身份都是自己给的，对吧？都是自己给的，对。对吧？这位海上什么神是吧？海上什么神？海上什么神？海上我是不想去看海上神人，海上神人，海上神人，大家去看了就知道了。OK， 这一题呢又通关了，然后咱们下一题啊，我们要针对海岩展开了，各位可以帮海岩来想一想啊。请问张海岩最擅长的技能是什么？要答非所问哦。是我说吗？还是他们说我？他们形容我吧？那行，他们来形容你，你来选一个你觉得最 OK 的，或者你最后补充一个也可以，好不好？我张海楼最擅长的就是替别人擦屁股。真说得出口啊！旁边的虾仔要不要揍他一顿？真的是。对，还好了，我觉得海岩说的很对啊。你是瑞字辈的，你不要来影响我们海字辈的团结。瑞字辈是长辈。OK， 那我想请问一下，虾仔本人觉得，我们张海虾觉得张海岩最棒的技能是什么？很会吐。很会吐，不管是吐刀片，还是吐槽，还是吐露真心，很会吐。这个真的3位一体了。但请问各位老师们还要回到我们一开始的那个要求啊，我们要答非所问，所以应该其实他很不会吐，对吧？不，他说的是那个，就是我这个肠胃不太好，对，经常容易吐。OK， 行，你们海字辈自己都能解释得通 ，I know 了。而且最后他也只剩一个人没有吐了。各位精彩都在剧里哦。那么海字辈的下一位师傅张海琪同学，请问你觉得张海岩最棒的技能是什么？最棒的技能就是不会吹牛。不会吹牛，就特别踏实。这个人就是稳得很，特别稳。你还不如说勤俭持家呢。OK， 那行，来，我们问问三叔吧。张海岩最棒的技能是什么？张海岩最棒的技能是把身边的人都保护得很好。是的。这个问题正着说反着说我都愿意相信。是，正着说反着说都没毛病，还得是咱们大家长呀，还得是原著作者呀。OK， 那关于张海岩的讨论呢，咱们先在这儿 OK 给他定上一个完美的句号。接下来我们再来对海虾聊一聊，请4位来评价一下，你们觉得张海虾的性格特点是什么？虾仔的性格特点，注意要反着说哦，反着说。然后我们这一轮从佩瑶开始好不好？咱们每一个人都从他的右手边开始评价，好不好？海虾太不懂事儿了，海虾。谢谢师傅。这个夸赞我懂。还有什么要展开的吗？除了太不懂事之外，可以多批评几句，太不懂事了，太为自己考虑了，太自私了。
师傅的批评真的我很享受。懂了吧？我看到一个帅气的男孩子，嘴角慢慢上升了3个像素点。嘴角很这个批评诚实。大家看完剧就都懂了。好，那我们请对对三叔来评价一下海虾的性格特点，反着我说哦。觉得海虾的性格特点，海虾特别骚。谨言慎行，三叔。说的很棒，展开讲讲很棒。哪一种骚？风骚还是闷骚还是？在每个人面前的骚都不一样哎，我觉得。骚操作的有骚，道理我觉得三叔这是应该是这个意思。一种感觉，对，一种感对觉。骚操作，骚操作的骚，因为老不按规矩出牌是吧？都是打引号的，各位看了剧就懂了。我觉得在每个人面前的骚都不一样。那至于怎么回事呢还有自己？骚的风格。对。有了一种新风格啊！好，新城来评价一下海虾的特点吧，性格特点。特立独骚是吧？我说啊，那个我觉得这个就是从头到尾表里如一。哦，从头到尾表里如一。表里如一，对。那我就要跟网友们翻译了一下，就意味着小丁演的这个角色一定是有很大的转变，很多的层次，大家可以敬请期待一下。你知道每一次做剧宣，因为不能够剧透太多，所以他们现在用正话反说的这种方式，我觉得反而也挺好，能让大家去猜到一些，但又不全部说出来。OK， 好，那小丁有什么自己要补充的吗？关于海虾这个角色，小丁有什么补充的吗？这道题我非常严谨，所以我查了我当时做的功课。海虾的性格特点，如果反着说的话，就是他不冷静、不细心、不体贴、不认真、不聪明，且相对不保守。就是我去翻了我自己的功课笔记，找到的文献资料。OK， 各位刚刚收看到的是演员丁禹兮人物小传反话版，是吧？不是，是那个官方的那个文献资料，我只是借用了一下。那些给的词 OK。好，那接下来海虾聊完了，到海奇了，朋友们，请3位男士用一个形容词来形容一下海奇在海鲜小队里是一个什么样的身份，也是要反着说哦。这一轮呢，我们从三叔先来，好不好？海奇是3个人中的拖累。拖累哦，拖油瓶儿，废物。废物。对。佩瑶说的太对了。一切的，虽然知道这是个反话，但是听到这个还是会有一点点生气。佩瑶说：“我从没被人叫过废物，如此快的把它认下来。” OK， 我有点想出手了，我现在想出手了。好，想出手的这位先稍等一下。来，我们请这个张海岩同学评价一下你师傅在你们队里是一个什么担当、什么身份？对，我刚刚把那个说了吧，就是非常的勤俭持家，非常的做事非常的靠谱，然后头发还短，头发我们里面最短的，对吧？然后那个什么呢，就是办事最没有经验，最没有经验。对对对。佩瑶说：“今天这个直播可得好好表情管理呀。”OK， 我感觉我们大宇已经思考的差不多了啊。大宇同学，你做好准备了吗？他的嘴角又在悄悄上扬了。师傅是妈咪，妈咪，很有，就是我跟你讲，只有互联网速度快的人才能听懂小丁这个梗。佩瑶，你觉得 OK 吗？这是正话还是反话呀？其实正反都可以。我的理解是呢，就是你在剧中，这样一说就又剧透了，就是我们的实际年龄。我没有在讽刺你年纪很大，我说的不是妈咪，就是不是木乃伊，我说的是妈咪哦，不要有歧义。我说的我不是在讽刺你是木乃伊。money， 对，他说你 money。money， 对对，掌管金钱。OK， 你们海字辈的人可以打包送去说相声。
真的可以。谢谢。OK，那我们最后一个正话反说的问题喽，请4位听题，请你们来回答一下，大家在档案馆里，我们海鲜小分队的3个人是什么关系？比如我先说一个啊，我先说一个正话反说的，他们3个是仇人。这肯定不对嘛，对吧？我们正话反说。未必不对哦。对。啊，刚就但是还是会很生气。这个正说反说都合理了。我才看到第10集。OK， 好，我们请我们请星辰来吧。你说什么？他们3人的关系啊？对。他们3人的关系就好像跳楼机。可以。突然的升空又急速落地。对，突然升空，对，来回，对。那看来你们的故事有很复杂的地方。我跟大家可以先预告一个小点，就是你们可能看到大概7、8集的时候，你们会看到这3个人在同一个空间里，但他们谁都不知道彼此也在。那一段看得我太精彩了，就是好了，你不要说了，船上。好，说到这，不能再说了，不能再说了啊！好，我们来看看小丁同学。哎，小丁，你今天这个妆造加你刚刚的这个角度和你今天的这种风格，我有一种就看到了虾仔本人的感觉，感觉你完全在剧中的状态里。那我得稍微冷静一点了。稍微冷静一点，对。虾仔也不是跟我们分享一下，你们3个人什么关系？不认识，陌生。哦，不认识。这个绝对没问题啊，高低大家还是认识的。好，佩瑶嘞。互相拿捏的关系。我感觉这好像也是，互相拿捏的关系。互相拿捏，他单方面，单方面。好，朋友们，现在你们可能觉得，哎，我们聊的有一些梗，哎，好像不是那么的通透。大家带着这些点，到时候再去看剧的时候，你会觉得更加的精彩。三叔最后来帮我们总结一下吧，他们3个人是什么样的关系？2个妈妈，1个儿子。这个确实好。OK， 那朋友们，正话反说到这里呢，暂告一个段落。我们接下来进入到跟大家具体的聊天部分了，想让各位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关于拍摄或者关于剧情里面比较精彩的部分。第一个呢，我们收集到的网友们的问题就是，从预告当中看到了海鲜小队3个人都是咱们南部档案馆的成员，然后想用各位分别用1句话给我们介绍一下南部档案馆到底是干什么的。其实刚刚开场的时候呢，三叔有浅浅的说一下，但是还是想听听3位演员作为演员的作为角色的扮演者，你们的角度是怎么理解南部档案馆它是干什么的？大家可以畅所欲言，好吧？这时候不说反话了是吧？啊，不说反话了，反话已经彻底结束了。本场反话这时候可以说实话了。对，太难受了，我这么诚实的人，让我说谎话真的是抓心挠肝的。你这段也挺海盐的，朋友。那谁先说？你没想好吧？我先是吧？行，我说啊，我说一个我戏里的台词。南部档案馆是海事督办府旗下下设的，专门收集南洋奇闻鬼事的档案馆，至少我之前是这么认为的。对，这是我的原则。一个收集故事的地方啊，各位对去他们那儿可以看故事会。好，那么接下来这个小丁的帅气侧脸又让我感觉看到下载了。好，小丁，你有什么要跟我们分享的？你觉得这个故事给我们南部档案馆是一个什么样的设定？我们只是这个世界中的其中一个档案馆，因为我们还有东西南北中5个档案馆，中部是后来启山老师重建的，然后我们南部档案馆成立的最晚是成立了60多年吧，应该，然后最后是被一位姓莫的老师给摧毁了，最后后面是师傅和海岩一块把它重建起来的，而我在里面最主要的干的就是3个字：弄死他。弄死他。那这个任务完成的爽不爽？
这个功能？还行吧，我觉得也可爽可不爽是吧？也够了，也够了。对，因为其实还是挺爽的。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在剧中，其实三位都有一些打戏，而且我觉得这次打戏都拍得很精彩的是，因为它有很多就是贴身要打的部分，不是我们可能在看一些其他类型的剧中会有什么大招啊，这些都是很近距离的那种击杀。然后我每次对我们看到一些很少枪战，对，我们都很少有枪战，是肉搏，就喜欢火拼。对，很精彩，各位可以期待一下。好嘞，那我们听听佩瑶，你觉得南部档案馆是一个具体干什么的？南部档案馆其实最早是张家人这个创立的，然后后来随着这个张家人这个人丁稀少，然后我们就开始招揽一些孤儿，然后作为我们来这个档案馆的成员探员，去探破一些比较诡谲的案件，然后也帮忙就是可能抓捕一些犯人啊什么的，接各种各样的活儿，对，干各种各样的任务，活儿很多啊，活儿很多，忙不过来，到处都得派人，对，最后变成了那个南部福利院。好，三叔呢？您觉得呢？南部档案馆其实很像是 X 档案呐，就是它是一个部门，它是专门去督办那些就是超自然案件的。当然，所谓的超自然案件很多都是人为的，对吧？有很多骗局啊，就利用那些神神鬼鬼的事情去娱乐百姓啊，去欺骗百姓啊，然后去维持自己统治啊，然后就是这个南部档案馆就会去铲除他们了，就是然后去伸张正义。我们以前看过那种申公豹的故事嘛，就是说这个河里面需要娶什么河伯要娶新娘，要把那个少女扔到河里去祭祀，对吧？那遇到南部档案馆，他就会把那些除了少女之外的其他人全扔到河里面去。所以南部档案馆是这么一个部门这样子，然后它也有蛮多的人员，然后跟所有的档案馆一样，它也有叛徒，对吧？也有很多人叛变的档案馆，因为他们力量很大，他们会为了自己的利益，比如说是会猪油蒙金，对吧？有很多这样的一些事情。但是呢，我们的这个说是海盐海虾，就他们是属于是那种非常忠诚于馆长的这个亲信，对，而且他们很单纯，就拿着很微薄的薪水，干着很重的工作，并且觉得自己非常伟大，对啊。我觉得他们其实，在过程当中可能未必当时意识到自己伟大，但他们其实默默的做了很多很伟大的事情，就大家都在为这个世界的和平。张海岩绝对觉得自己非常伟大，而且他认为自己比现实中更加伟大，就是。不是，我刚抓到一个重点，就是我一直以为自己还挺有钱的，结果刚刚说的是微薄的薪水，我突然觉得我今天是不是有点太狂了？好，我们这边带歧义，不要提那个。对，谨言慎行。拿着不多的薪水，不多的薪水，反正他们的，我记得在剧本里写过他们的那个菜如何慢慢减少的。对，而且中间确实挺落魄的，对，都不发响了，这天天都看旧报纸，都没新报纸看了。好，对，刮胡刀都没了。海虾看的报纸都是捡来的。对，埋在这儿了啊。OK， 下一个问题也是我本人特别想知道的，看到台本的时候我就特别喜欢这个问题。这一次南部档案呢是我们的南洋新篇。其实从人物到景到各种各样的设定都有很浓的南洋风味。那么4位，马上就要跟大家见面了，有没有关于这个南洋部分比较跟我们推荐的，或者说关于故事方面想跟大家分享的？因为其实3位老师的那个路透我之前都有刷到过，不仅仅是民国风情，还加了南洋风情，就很美，然后很帅。尤其是我看到路透里面佩瑶有一个带纱的造型。然后小丁跟新城是有那个白色的像衬衫，但前面有蓝色小花的那种。其实我今天穿的就是这种南洋风。当时刚看出来，有一点点。对，你不觉得跟戏里的衣服很像吗？有条纹衬衫，对，有点那个劲儿啊。所以各位可以跟我们分享分享，当时在拍的时候，无论是各种各方面，感受到了这种，或者说跟这个故事的设定相关，你们觉得可以值得推荐给大家的部分。那
新城，三叔，我先来。我什么我吗？你们都叔，可以。要不你先说。谁想好了谁来呗。你们先说啊，我行。三叔说让我再想一下。对，还客气啊。很精彩。那个南阳啊，这个是个非常让人好奇的地方，对吧？就总觉得这个地方呢，这个有一些灵性。对，所以很多我觉得这个案子发生在那边就很合理。首先那边有很多的湿地，对吧？然后呢，我们在这个湿地里，也应该叫盐碱湖地啊。它这边有这个盐碱湖的这个地形，然后在里面发生了一些非常奇怪的一些事情。然后呢，它里面有很多，比如说那个娘惹文化的元素在里边，可能就是要接近娘惹文化吧，就这个东西在里边。然后呢，所以会看的时候，我觉得还是挺新鲜的，对于大家来说。而且还有一些什么呢？就是说，包括它的这个街头啊，包括它这个，比如说我们，他们所有的人这个穿着，我觉得都挺有意思的。主要是奇闻鬼事。对，这个发生在这个南阳，大家难道不好奇吗？不好奇吗？好奇就要去看哦，赶紧预约起来。好，下面我们的丁禹锡先生。先生，也不用这么正式。因为感觉到南阳是要先生、女士。对，小丁有什么吗？那我先发车了。是这么回事，是我觉得它更像是，因为我拿到剧本的时候，我觉得我更多看完之后，我觉得是期待，因为我不仅期待的是南阳篇章，而是就咱们这个剧本或者说咱们这个剧，它更像是在南阳档案馆中，某奇特的档案袋里面的故事。而这个南部档案馆里面，它可能不只有这几个档案袋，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这个视角来看到未来可能会有南部档案馆2、南部档案馆3，然后更多的档案展现在大家面前。可能现在我们是南阳篇，可能别的还有别的篇章，所以我觉得我是非常期待的。所以我也觉得大家看完，我会相信大家也会对于南部档案馆里面的一个又一个，或者说是下一个档案袋里面会是什么样的故事和什么样的人生会保有期待。我很接近这件事情。真的，小丁说的这个我特别有感受。看不到了啊？我挺期待长白山篇的。后面那些档案袋里就没有了，好了。我是要跟大家来说一下，因为再次不好意思的说，因为我也不是说专门去什么要比大家看得早，是你准备工作嘛，你肯定要看一看。我看的时候我有一个感受，我相信咱们播了之后，大家跟我感觉应该会类似，就我们的节奏很紧密，让我觉得看得非常爽，就是没有1秒钟会让我走神，我会觉得说哇，不管景还是剧情都很抓我。然后就像刚刚小丁说的，你会很期待这个大的档案馆里面还有哪些小的档案袋，这些故事会怎么样去延展。那当然当下最重要的是先看看他们3个的这个故事是怎么展开的。对，我们南阳篇怎么展开，各位预约起来。好，那佩瑶你怎么觉得？其实南阳篇其实它有很多，就是我觉得画面应该都挺吸引人的，就它对，就是有好多景啊什么的，就很有特色吧。应该会很好看。然后包括南阳嘛，就是也有我们这个船上的故事。对，我觉得船上还挺精彩的。你想这什么船？我们3人发现不了对方。对，这得是个什么船？对，找不见对方。哦，那得是一艘什么样的船啊？我还要跟大家预告一下，就是在船上，我觉得每一个人都有一些特别精彩跟高光的地方。就是大家到时候去看，他们明明是一个团队，又变成了不一样的支线，然后，哎呀，总之就是太精彩了，不能再说了，就是要扣所以从这边已经开始，希望大家跟我们一起解谜，看看到底是哪一些片段，如同我们瑞字辈的这位老师会如此去说。对。大家你们到时候看了之后再回来就知道我这一段是为什么小瑞会这么说了。尤其是有一场真的给我看迷糊了，就是我只能说场景很灰暗，然后小丁的独角戏太精彩了，那一段各位你去看吧，一看一个不吱声啊。好，三叔来帮我们补充一下吧。我在呈现的时候我很迷茫和无助。对，很迷茫吗？那一段吗？
你看南部档案嘛，南部档案我当年刚开始，其实7年前开始想做这个故事的，要7年了，我想想看，7年前，当时就想做一个火特别旺的故事，特别旺的故事，很火，因为大家都熄火，就是咱们这个直播间里所有人都是熄火，连爱奇艺都是熄火的啊。然后在最火最旺的那一年，在最火旺的这个月，眼看就要播了，特别开心。然后那个故事呢，我觉得不同于我以往故事哈，说实话，做项目做太多了，基本上都在地下跑的哈。南部档案呢，我印象最深刻的还是我们当时想好的，我希望做一个饱和度非常非常亮的故事，就它亮的时候很明媚，很明媚这样子，这一个。第二的话，我觉得就说是咱们里面人都很阳，都要往上生发，就是都不是那种说是都是要那种不灵不灵的，就是很有活力的这种，因为它在南阳嘛，在就是在很热的地方嘛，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有像星辰的话，应该是就是一开始是制服诱惑，对吧？后面是那个南阳状态，那个南阳浪子。像小丁的话，应该是全程制服诱惑。小丁应该有换了好几套制服的啊。然后我觉得就是像师傅，像佩瑶，他的服装就更加值得期待了。但是他为什么特别记得船上的戏？因为船上他那几套衣服太漂亮了，是不是？是的，对。所以说，我觉得佩瑶，你知道我是啥意思不？佩瑶，我知道。对，就非常好了，非常好了，所以说那个就是我觉得大家对于这些不同的气息了，因为以往我们说拍我的戏都是黑不溜秋的，对吧？但这个会很不一样，会明媚一些，会很明媚，会很洋气，会很漂亮，只要是它很有活力，是的，很热，就是很热烈，就是就是甚至朋友们，你会在那种非常就是紧张的节奏里，这个剧情感觉已经要崩到这儿了，当然给你来一个很奇怪的笑点。我那个奇怪是指有趣啊，是很突然的一个笑点，你就会觉得这3个角色他们都很鲜活，就是他都会让你觉得哦，如果我在生活里，我可能也会在这个点突然冒出来这么一下，所以大家可以去期待。包括三叔刚刚说熄火，没错，我们就是希望它火起来，希望大家支持起来。然后说到制服，朋友们，你们去看有一场戏，这2位同学呢，他们是本来穿着他们的3件套制服，但因为他们要进行一些游泳项目，然后他们就只剩下了里面的衬衫，然后好了，你不要说了，好了，不能再说，这段我花絮看到，所以可以说好。OK， 各位期待起来。对，我觉得就是说咱们这个戏有一个特别好的点，就是我就可以提前透露，就看咱们这个戏啊，就是其实是可以让运气变好的。这个是我现在就可以直接说，就是如果你觉得就是说是你想运气更好一点，或者你想转运，你看南部档案绝对是运气会变好的，对，这是我们心中一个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来啊，一起来。什么心中的希望？你在说什么？这就是事实。对，这是事实。然后我们呢就跟大家来分享一下这种大家一块儿变好的这样的一种美好的生活，对吧？我们都希望每天都越来越好，大家看了我们的剧也会越来越好。OK，下一个问题想问问各位。如果说3位角色可以带走剧中的一样武器或者技能来到现实生活里，你会希望带什么来？三叔也可以想想，他们仨的技能或者武器，你都可以选一个带过来。这位趴在方向盘上的小男孩，另外2位正在深思的，大家有什么想法吗？带一个技能或者带一个武器过来。穿越到现实生活当中，其实有很多。这个不是虾仔，你有没有什么想法？你想到了吗？对，他抡方向盘，他想把他的方向盘带过来。不，我在想，如果我站在尾端看开端的话，这个问题的答案我可能是我什么技能我都不想带走。因为我看到这个问题的时候，我在想说，那是不是因为我有这些技能，我有了这些责任，所以我才会让
我们的结局这么的不堪呢？如果当时的我并没有这些技能，当然站在尾端看开端啊，如果我当时没有这些技能的话，我是不是就不会这么的向前冲，不会这么的会最后是这么一个结果，会这么的让海岩和师傅难受。所以仅限于我个人对于站在事情的尾端看开端的话，你如果想要带走哪个特长的话，我希望，我出于我个人，我会为他说，我希望你什么都不要带走。我理解小丁的这个点了，因为可能大家看了剧之后就会有这个感受，就是因为你有，所以你可能才会去做一些事情，但这个事情的结局并不是你一人之力可以掌握或者可以把控的，它反而带来了一些可能遗憾吧，我们可以这样理解。那就希望我们如果说有一天虾仔可以穿越到我们现在这个世界，对，不要带来遗憾，带来幸福和快乐。谢谢，这都会好的，不要带来遗憾。对，虾仔高兴起来，你看你后面多少个虾，今天晚上就吃小龙虾，好不好？好啊。OK， 那我们来看看星辰，你想带走什么？这个我就不整深沉的了，我就来点抽象的吧。这个对，我就想带个什么这个自由潜的技能。怎么说？对，因为这个海岩啊，在这个戏里边，他这个自由潜的这个功夫非常的深厚。对，对，他很能潜。对，他太能潜了。对，这个肺活量，我天，我当时拍的时候，反正我是肯定比不过海岩，我拍的时候我快死了。对，然后我就很佩服他这个自由潜，能够一下潜这么深，而且还能就是在底下有超绝的这个毅力。对，因为确实抱着一个叫什么来着，就是执念，然后想要去救自己的家人，然后为了这个信念去冲。对，我觉得他这个潜水能力和他这个信念，我觉得能带回来。是的，很牛。而且他真的，各位到时候去看的时候，你就会能明白刚刚新城说那个很能潜是什么意思了。而且我觉得新城在这部剧里面，我自己啊有一些就是很惊喜的部分，就是你有很多那个搞笑潜质在这部剧里面被发掘的淋漓尽致，真的。其实我一直很抽象来着，对，然后终于有机会让我展露出来了，对。每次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哇，天哪！各位去看就知道了啊。这位先生在每一个甲板上。OK， 小丁的笑。我觉得挺可爱的。瑞兹贝，你什么意思啊？我夸赞可爱呀，我觉得可爱了，可爱。偶尔对，偶尔长辈说一说也可以嘛，毕竟我这么认真的人，对不对？对，我瑞字辈好像叫高一辈对吧？对，得叫阿姨，你给张瑞普叫叔叔是吧？开玩笑。我不管，我眼里的我们那个只有海奇。只有海奇，那海奇说说吧。海奇说说想带个什么技能？带个什么技能？带一个武器也可以。易容吧，易容的技能。对，就是我们对易容的技能都很强，就可以完全识破不了破绽的那种。那岂不是想演什么角色就演什么角色？男男女女老老少少。好有事业心啊，馆长。缺乏。是吗？什么？他们估计他们要搁现在，估计都是什么电影明星了，都是这种技能。对，就是我以为佩瑶会说，那我想成为谁就可以成为谁，他的角度竟然是我想演谁都可以演的更，太有事业心了，妹宝。嗨，你这是想演啥？我们就说化妆术，给别人化，给别人化，想把别人化成当个顶级化妆师。哎，可以，做内娱化妆的神。好，那我们来看看三叔想带一个什么技能来到您的生活里，或者一个武器，他们三个身上有的都可以。他们三个身上的武器吗？对，就然后可以让南派三叔本人拥有。天哪，我要这些也没用。都是我写出来的，我都想有。
我就希还是望说其实他们把每个技能都有？前前后后发生的所有的故事都把他们的日记本都给我吧，这样我就不用再编了，就是哎呀，这个对，还有前传后传，太多的内容，包括就是他们刚到南洋，对吧？师傅的独立的探险故事，这都得写。我现在想想就害怕，如果他们自己把日记都给我，我直接一抄就好。这到时候我们片尾就是什么？根据真实事迹改编是吧？改编对，哇，这个技能也是牛了。3个人告我说没有给版权费。然后我们公司就说今天这个直播我们所有内容版权归我们所有，开玩笑。好，下面一个呢是想我们南部档案也是个公司啊。对，大家都是，我们是有司，咱们是有司，我们多多建立紧密的联系。好，3位演员是这样，我们现在其实呢，因为直播还有10分钟结束，然后我是希望各位可以把自己的角色再跟大家就是隆重的安利，因为大家其实还是很想了解你们各自背后的故事，所以想请3位选择一句你觉得就是比较能够体现你角色性格的台词，然后跟我们演绎一下好不好？各位可以来那个剧中的完美复刻版，也可以来一个比如说方言版、搞笑版、什么海绵宝宝版呀，因为你们是海鲜家族嘛，就各种各样的版本都可以，但这个词一定是你觉得对你的角色蛮重要的，或者大家会比较喜欢的。你们的高光台词，这个想想，这个我3位现在开始回忆起24年底开机之后的故事了。代表角色的一句台词，哇，这个对，或者我有一些我自己比较喜欢的，我跟你们说，你们来演绎也可以，好吗？我们从佩瑶开始吧。我特别想听佩瑶说我的规矩就是规矩。哦，什么？我的追剧就是规矩，呼吁大家追剧。是的，是的，规矩就是规矩，对，就让大家都追剧的意思。对对对，对，是我的规矩就是大家都今天大家都要追剧。对，必须得好好追，每天都追。对对对。但我记得，我觉得我最多的一句台词是“你要克服你的本相”，一直在说，一直在说这一句。这不是说我了吗？对，是。我后来一直在问，我说我的本相是啥？他说我要怎么克服我的本相？对。OK， 那我们2句都来一下好不好？啊？就用不同的风格，用不同的风格。没想到吧，师傅？逃不过的啊，逃不过。我的规矩就是规矩。你要克服你的本相。哇，这个真的很有师傅的感觉。旁边张海岩一看呆，有没有压迫感？我对非常有压迫感。我就记得那个他跟我当时有一句话跟我说完之后，然后我就一屁股，我说我从此以后我再也不会听你，我从此从此以后我再也不会听你的话了。啊，你给我坐下。我这次听了，但我下次再不会听了。好，小丁想好了吗？哪一句台词呢？我在里面有一句话，可能前期的时候大家会不太理解，但是可能后期的时候大家可能就会慢慢的感受到。但是我还是想选择这句话。那句台词是：你是否有过对别人的痛苦产生强烈的欲望？虽然说我这边就是跟探案小队一样嘛，我先买一个为什么他要说在此刻选择这句话，然后希望未来我能在剧里面给大家的这份疑惑有一个很好的答卷，很好的一个解答，对，各位可以期待一下。然后星城，你的经典台词想好了吗？太多了，叔叔好。叔叔好。我们睿智辈的可不行这样啊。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脑子不知道在你的记忆怎么不是在这些奇怪的地方。有一句这个，他既然爱设局，那就让他无局可施，这句来一下可以吗？我说我我都忘了我说过这么正经的话，真是。
一点也不 OOC， 朋友。对，那个是什么再不好意思，你再给我他既然爱重设一遍啊。局，嗯，他既然爱设局，他既然爱那就让他无局可施。他既然爱设局，我就让他无局可施。嗯，我好像不是这么说的，我说的很认真的。对，他既然爱设局，别的我就让他无局可施。对是的，对，我知道，这是后面说给那个谁的，说给那个咱不剧透，大家到时候去看，说给谁的呢？你们在正片找他。我一直看小丁这个姿势，我总感觉他已经开出去20公里了。不是，我打算就是一会儿大家结束之后，我就开始要赶路去到那个南部档案的世界跟大家见面了。对，其实我跟佩瑶还有三叔，我们都在车里呢，在后面那个他开了一个货车，我们坐那个车厢里，我们刚刚那个镜头开了那个防抖。对，他们一人一个车厢，我就一起走一下，然后感觉在同一个车上，好不好？好，来，3、2、1，发车。对，然后我们左转弯了。左转弯，左转弯。好，右转弯。好，小丁急刹一下，急刹一下。哎呀，好，谢谢你们陪我一起开完。南部档案上车了，观众朋友们。我都飞出窗外了，急刹的。我们给大家做一个这个效果啊，我觉得他们应该蛮好去传播的。就是小丁带着我们先这边，在这边，然后一个急刹，我们说观众朋友们，南部档案上车了，好吗？好，先这边，然后再这边是吧？好，来，发车，这怎么这么抽象？好，左转弯喽。右转弯。准备喽，打上急刹。哎呀，各位观众，南部档案上车喽！上车喽！啊，真的是不好意思啊，有的时候抽象起来控制不住。陪我这么晚，家人们，3、2、1，上车，上车了。最后是这样，还有2、3分钟，然后我们因为其实大家问的很多问题牵扯到剧透，我们没有机会就是能聊得那么细，但是我呢用最后2、3分钟把大家的疑问来跟几位转达一下，之后如果我们有机会再剧宣的话，我们来回应一下各位的爱，好不好？有朋友就想说了，想听听3位演员都说一说，哎，这个角色跟以前的角色比起来特点在哪儿？咱们回头可以聊一聊。然后呢，小丁说过接这个角色让他有一些心疼的点，那心疼的点在哪儿呢？轮椅驾驶技术，心疼的点，让你心疼的点在哪儿？对，还想问你，你的轮椅驾驶技术有没有驾驶证了？开的不好，开的回头再聊。轮椅是 W 本是吧？对。然后问问咱们海岩啊，对张新成就是这个角色也是想聊一聊，就是说跟以前角色的区别在哪？然后如果海岩有的选，他会想要过一次怎样的人生？然后拍打戏的感受。然后也有人问佩瑶说这一次的这个演的这个年龄啊，其实他是一个活了100多年巴拉巴拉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演的时候有没有哪些精彩的设计，或者你心里面觉得自己比较特别的地方？这些问题我们今天可能来不及回答，但是各位之后支持我们的南部档案，在未来上线之后，演员们都有机会再来和大家聊天，也会空降在弹幕区，也有可能会跟大家剧宣见面，我们会找时间把这些问题再跟大家去仔细的展开聊一聊的，所以请各位一定要持续关注我们的南部档案。对，最后还有2分钟了，想请4位一人一句来安利一下我们的剧，让大家都来看。我们这次从咱们的大家长三叔开始，好不好？邀请网友们来看，上车。好，月下飞天镜，照着2人影子长长，落叶归根，你在暗的哪一方？大家期待南部档案。期待。好，张新成接棒。哎呀，我这么有文化，我的就是那个预知南阳奇闻鬼事，想看张家人如何逆风翻盘，来爱奇艺看南部档案。来，爱奇艺看南部档案。丁禹兮，小丁。纵有千万张假面，一瞬间怕见到熟悉的脸。可是命运他算错了一点，夕阳下我俩影子交叠。欢迎大家来看我们的南部档案。欢迎大家来看南部档案。然后佩瑶。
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支持南部档案，然后跟着我们张家人，跟着我们的南部档案馆一起探案，一起解锁更多的精彩。谢谢。OK， 解锁更多精彩，各位朋友们跟着这么多赵一起去追剧吧。张家人，对，我们都是赵家人。对，期待早日跟大家见面啊，各位，我们就在正片当中去期待南部档案的精彩吧，然后也等待着跟各位下一次剧宣再见喽，拜拜，谢谢各位，拜拜，拜拜，拜拜。小丁是不是今天有点不舒服呢？好了，下了，拜拜，朋友们，要注意身体哦，都要注意身体哦，各位，注意身体，注意身体，拜拜，注意身体，对，拜拜，保重大家。好，拜拜。